走，这样拿病养去。上哪个？快来小建设！哎呀，我早都想去了，走。我都不去了，不中，我打定了，弄的肥包。我也得喝。哎呀，我这样啊！哎呦，这不得，你们处事不力。哎呀，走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的，看一上来有点亮相，赶快站起来！哎呀！下一位，好，我们看第3位。啊，别高兴笑，我最起码我第一关我都过去了。那今天来参加《快乐向前冲》，你们的粉丝们知道吗？知道。有没有什么借着我们的镜头想对他们说的？兄弟们，应你们要求，我们来了。今天有信心闯到第几关？该差不多吧。差不多。我们兄弟几个是从小从泥窝里面爬出来的，应该这种赛道对我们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那喊出你们的冲关口号，好不好？咱们赛场上见分晓。看好318，终点大奖拿回家。好，期待他们的表现。318组合第一位出场的3, 哎 2, 1，好的，哎呦，赶快起来！你在上面怎么还转了个圈呢？来，下一位。别高兴笑，我最起码我第一关我都过去了。action！ 好的，看他上了吗？跑步机很快，他的速度很快。好，他通过了第一关，来到了第2关。第2关，他的选择上是怎样的？大踏步的向前，哎呦，很可惜。我们兄弟几个是从小从泥窝里面爬出来的，应该这种赛道对我们应该是没有问题。他的选择上是怎样的？大踏步的向前，哎呦，很可惜。准备好了，招手示意。他不招手，他就上去了。他摔倒了，他又爬起来了。你看，他一个大踏步，没关系，来到了第2关。来，第2关，好，你的兄弟们都在。第2关，你也落水了。来，下一位。 3, 好。 2, 1, action！ 好，在第1关轻松通过，来到了第2关。好，第2关，哎，我们听到了一声尖叫，他落水了。我是小队长。3, 2, 1, action！ 踉踉跄跄，抢跑了啊！没关系，我们允许你犯这样的一次错误，没关系。来到第2关，只要你冲过去，前边的咱都可以原谅。如果冲不过去，没问题，他轻松过了第2关，他的兄弟们很开心。来，他承载了兄弟们对他的期望，来到了第3关，向小龙加油！加油！他坐上了我们的人墙边下的，他冲关不冲关，他们不交票啊！这样，吓一跳啊！别动了，哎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好，我我有一个事，我想都不敢想。你说，我第1关都没过去。这个，是啊，我也没想到啊。开玩笑啊。你什么感觉？啊？哎呀，我不行，我来谁错了？说的黑。这个镜头前面这不是俩人吗？哎呀，不行。我们口号是：看好318，终点大奖拿回家。
哎呦！报不清了，没了吧？没了。哎呀！别打了，我走。哎呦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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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使得大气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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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看见背了！哦！我啊！哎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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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蝙蝠！呀，不算，不算！哎呦，哎呦，那里啊！哎呦！你来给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吃啥着你？哎呀！丫头！蝙蝠，我是你认九哥。哦，哎呦，认哥。呀，好样的，认九哥。蝙蝠，哎呦！哎呀，好样的！哎呦！